哥斯拉原型海鬣蜥不仅能掌控生死，还能适应海洋生活。海鬣蜥又称加拉帕格斯海鬣蜥和盾鼻蜥，仅分布于厄瓜多尔科隆群岛。由于这里地理环境特殊，为了能够生存下来，海鬣蜥进化出了一系列神奇能力。首先是外部进化，有的海鬣蜥长得花花绿绿的，有的却全身漆黑有光泽，这是它们伪装自己的一种表现。因为平时主要以藻类为食，并且在礁石上休息，所以长成这样可以让对手误以为自己是块石头。当然仅靠这些是不够的，为了效果更逼真，它能够控制自己的呼吸心跳，使全身处于一种假死状态之中。同时海鬣蜥还是世界上唯一能适应海洋生活的鬣蜥，最深可潜至海底15米。不过它们不能长时间待在海底，最久只能在潜水区逗留1.5小时，时间过久的话便会因缺氧或是肌肉爆裂而死。最重要的是这里的海水十分冰冷，所以它们每次上岸后都需要趴在岸边的礁石上晒太阳，补充体内的热量，因此经常会有人看到海鬣蜥趴在礁石上打喷嚏。最后需要告诉大家的是，海鬣蜥虽然看起来很凶猛，但它却是个名副其实的纸老虎，胆子特别小，有时候看到人类甚至就原地装死，企图蒙混过关，希望人类放过它。还真是应了那句古话，人不可貌相啊。好了，本期的世界之最就到这里，如果喜欢视频的话，别忘了点赞、分享、关注哦。